哎，等，你带我来这到底要创啥？敬礼物啦！啊，你不是讲要替我敬 David 的生日礼物？啊，敬礼物无来这是要去倒？讲出你是一个查某囡仔，你的心思哪会比我一个查甫囝更较粗啦？我 David 会甲别人搞暧昧。哎，你是咧讲啥？来，我问你，你是安怎要送 David 礼物？因为 David 生日啦。我当然嘛知影是生日，我是咧问你，你要送 David 礼物的动机，是毋是为着要有一个 surprise？ 是啊。那安尼你送伊包包，还是搁较名牌的衫，对伊来讲，敢真正就叫做 surprise？ 我唔知啊，敢袂？啊，这个物件伊大家开始就买会到啊，哪有啥物特别的啦？啊，人咧讲的 surprise 哦，就是要别出心裁、独一无二，用钱嘛买袂到，安尼才叫做 surprise。那安尼我到底应该买啥物礼物才叫做 surprise？ 你送礼物吼，得送互对方有介意，安尼才有意义。那安尼就紧想啊！你甲 David 的年岁差不多，你应该啊较了解伊伫咧想啥。你今日用查甫囝的思考替我想者。唔对，这唔哪爱用查甫囝的角度去思考，这嘛爱徛伫咧伊的立场去思考才对。安尼送伊的物件，应该才会介意。你等我一下。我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， 我是境界明日之星。我是 David。还好啊啦，你安尼一直念，唔知啊，人讲聊出讲你念啥物咒语咧？我即马是咧换位思考，你念唔捌就莫吵，好无？好啦，我点就是啊嘛。我甲你念一届。我是 David。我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， 我是境界明日之星。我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， 我是境界明日之星。安怎？你想好未？好啊，我要去变做 David 啊！你就把我当作是 David， 有问题尽量问我。那呢 ，David？你想要爱啥物生日礼物？我逐工伫外口查，忝到那狗，若是会用我放一礼拜的假，好好困一下，就是上好的礼物。所以你的生日礼物是想要我陪你困？等，你搁是讲认真啊，是咧讲耍笑？我是认真的啊。若是这是 David 的生日愿望，安尼哦，除了陪伊困，我阁会当予伊睡前按摩。予伊帮我轻松，安尼会阁较好困哦。你嘛爱拜托一下好无？你是一个查某囡仔咧，你讲知影矜持是啥？矜持，你矜持一下好无？啊 ，David 拢讲伊的生日礼物是要我陪伊困啊，敢我会拒绝伊啊？我是莫讲，你的理解哪会变成安尼？你袂当安尼凊彩就讲答应我要陪人困吧？你是个查某囡仔咧，你爱甲主动上上门迄陪吧有啥无共啊？若拄着带的人一了向抱伊啊，伤危险啊啦！干嘛呢？那安尼顶一届我替你膏药啊，嘛毋就是主动上上门？不过你嘛无甲我补去啊。迄无够，因为我是正人君子。啊，不过若是别个查甫人，我就唔知影。啊，非得袂用的就袂用的啦。等若一个无拄好，迄就伤危险啊啦。好啦，你讲的嘛有道理。安尼可能是我的门口有问题。有安尼啦，你搁变转去David模式，我讲问一解。我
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， 我是 David。好啊，你问。David， 你心内上大的愿望是啥？我的工课不能真危险，为了抓犯人，逐工伫外口走，三不五时会掠倒掠着。我上大希望，就是能平安回来，莫互我关心的人烦恼。了，我了解，我知影，我知影。忝咧，所以你真正知影要送伊啥个啊？我知影，就亲像你讲的 ，surprise 是用钱买袂到的，所以我就决定我要家己做。你要送啥？我想要亲手做一个手工的平安符送给 David， 可以挂伫身上，大家平安到厝。这个 surprise 一定会介意。咱今仔转啦，哈。这个唔知好囡仔，真正唔知影目的出咧倒咧咯。倒去厝嘛好啦，等下倒去厝了，我得好好甲伊开导一下。妈，这是我要送你的礼物啦，这是一个依靠啦。我原底想讲，今年要好好替你过一个生日，毋过朋友我讲，许大人咧过生日吼，要较低调的，才有法度长命百岁。所以今年你会较委屈的，明年我一定会好好替你办一个生日吼。妈。这个依靠会当逐工陪你读佛经，你莫唔甘用哦。伊就代表我伫你的身躯边，甲你保护。嘛像迄我家己对我家己的期待，总有一天我一定会甲你接转来，接转来我的身躯边。好好甲你友好，互你我靠一世人。妈，虽然我无都甲你见着面，也毋过我嘛想要甲你讲，生日快乐！我知影你上想要爱的礼物，是我真心悔改。也毋过我即摆暂时还阁摕袂出来啦。你阁予我一寡时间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做会到的。我即摆有咧做工课安尼，我即摆伫咧永宝集团咧做事，迄老头家对我足好个，伊予我做事的环境嘛足好个。妈。我真正做拼的，迄总经理因为因爸拢无咧管代志，伊一直咧甲我刁难，也毋过我拢有完成伊对我的要求。我逐工搬货，我甲两只手拢举袂起来啊！而且我阁爱互人牵骂，我这双手是你裁袂出来的。是爱摕手术刀的手，我一直咧存忍，就是相信讲，有一天会当靠我家己的才情，会当出头天。妈，我受的这个委屈，有一天我绝对要全部拢讨回来。我要用我家己的能力，搁爬较悬。我要互遐欺负我的人，知影讲，当初因无应该安尼苦毒我。妈，
你拄仔是毋徛咧门骹口？你敢当出来甲我记一面，甲我讲几句话好无？妈，妈，阿姨，正好，你妈妈无要收你的礼物啦。你妈妈讲哦，你还阁是甲过去同款啦，拢一概哦批评别人啦，袂晓检讨家己呀。阿姨，我拄一时控制无好大家的心情。不过你相信我是真心想要悔改啦。你妈妈吼捌甲我讲啦，讲人生哦有三个啦，什么人拢会死，什么物件嘛拢会歹，什么代志嘛拢会过去啊，所以哦莫计较啦。啊吼，我嘛是安尼将这句话来送互你啦，相信你妈妈哦嘛是希望你安尼做啦。我知影阮哥真歹斗阵，毋过伊绝对袂跳过去针对你。伊会对你较严格，迄是因为伊有责任，还甲公司管理又好。你感觉委屈，那安尼你就应该搁较加倍努力证明你家己，改变阮哥对你的看法，互伊搁较看重你，安尼毋就好啊？伊无可能看中我的啦，除了甲我考试。你要创啊？是创啊啦？你讲你读到医科，头脑真好，我那完全看袂出来。因为你规头壳敢若知影怪别人。你讲阮哥看袂起你，是安怎你拢无反省你家己，拢得袂着伊的信任。我知影你是真心要悔改。我甲阮爸嘛拢足支持你的，我敢若是就事论事。你若是有尽到责任，甲应该做的工课拢做好，阮哥伊嘛无可能一直为难你。你爱真心检讨家己，看有啥物所在做无好的，那你才会当成长，妈才会愿意记你。阮哥伫阮爸的调教之下，伊真了解阮妈之前常常讲的话。人生犹如两颗球，事事要追求，结果不强求，只求事事尽心，不求事事顺心。伊嘛是安尼要求伊家己的。只要你做到互人无通嫌，我相信恁妈一定会接受你。你讲的无毋对。我干那是希望你会当会记哩，莫路行远啊，都袂记你当初。你出发的初衷，这句话哦是嘉璇姐伊送互我的法语，我送互你。多谢啦，你讲的话我一定会放在心肝内。对啦，我拄看你在填什么啊？那是平安符哦，要送互谁呢？David 的心声。毋就是希望平安，所以我就决定做一个平安符互伊，嘛替大家做。这个互你，我希望厝内底的人拢平平安安。你讲我是恁厝内底的人，我毋敢当啦。但毋过，多谢你。多谢你有想到我。